在北方出生的，不过呢，我很小就到香港了，所以呢，我在广，还有呢，我父亲是个广东人，所以我是广，就是祖籍呢是广东，所以广东话呢，普通话呢，我是从小生下来我就一起学的，所以你听我说普通话，你听不见我的广东口音，你听我讲广东话的时候呢，你也听不见我的母语口音的，我是完全没有口音，不带口音的，我讲，这是我成长的背景吧。那今天跟大家一起来看一个题目啊，就是耶和华所赐的福。那么我先让大家读一段的圣经，在旧约圣经最后一卷马拉基书，马拉基书。那这个就旧约最后一页了啊，就是新约马太福音前面的一页，就是马拉基书。马拉基书的第三章，从第七节一直到第十二节。马拉基书第三章第七节到十二节，我们找到以后呢，我们一起来读啊，一起来读。大家都翻到了是吧？我看。尽可能的有圣经的呢，尽可能打开圣经；没圣经的嘛，今天没带圣经的话呢，你们应该就是每次崇拜的时候、聚会的时候要带上圣经。要是你真的没有圣经的话，我相信你跟教会要，教会应该可以有圣经送给你们的啊。我看见你们教会呢有不少是我们恩福的圣经在当中的啊。我们找到以后一起来念念啊，马拉基书第三章第七节。好，我们一起来念。万军之耶和华说：从你们列祖的日子以来，你们常常偏离我的典章而不遵守，现在你们要转向我，我就转向你们。你们却问我说：我们如何才是转向呢？人岂可夺取神之物呢？你们竟夺取我的供物，你们却说：我们在何事上夺取你的供物呢？就是你们在当纳的十分之一和当献的供物上，因你们通国的人都夺取我的供物，咒诅就临到你们身上。万军之耶和华说：你们要将当纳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仓库，使我家有粮，以此试试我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请服于你们，甚至无处可容。万军之耶和华说：我必为你们斥责蝗虫，不容他毁坏你们的土产，你们田间的葡萄树在未熟以前也不掉果子。万军之耶和华说：万国必称你们为有福的，以你们的地必成为喜乐之地。那我们很快就要进入这个春节了啊，就是下礼拜天呢，就是今天是好像明年三十晚是吧？还是二十几晚是？我忘了，没留意。反正再下礼拜一呢，就是这个我们这个春节啊，我们中国过旧历年。那么我看我今天到你们教会来看看的话，好像呢，那里一大堆东西，好像圣诞节的东西呢都给摘下来了，圣诞的布置摘下来了。我不晓得你们上面那个这个春联呢是什么时候贴上去的啊？话说你们教会一直就有那一副春联一直在那，还是说为了这个春节的缘故啊，把这个春联就贴上去了？那我们中国人呢，都是有这个在特别在过春节的时候啊，我们都有这个贴春联啊，有些时候贴春联不但是贴春联，还有一个大大的福纸啊，很大一个福纸贴在我们的家里门口啊，特别在门口啊，有时候呢会把它倒过来啊，我们福到了啊，那么。我们都是期望呢，就是能够得到福气，当我们讲的就是得福的时候呢，我们讲的福气什么福气呢？传统一点来说的话，就长寿啊、富贵啊、多子多孙呢、我要是把它换成现代的话来说的话，长寿可能就是身体健康吧，不要说长寿了，最起码身体健康，富贵的话我想这个可能还是有不少人还是想要的，多子多孙的话呢，就有点，看谁吧，有些人就可能不太真的盼望太多了啊，可能就是一个两个啊，有两个就差不多了。我们这个就是我们特别我们在就是说从国内到加拿大来，特别到了渥太华这里来工作的时候，
很多时候呢，我们都是为了这个生活，有时候不但是为生活，为一个好的生活，我们在就努力，就是拼斗，我们呢就年轻的时候呢，就很多时候呢就用这个健康的呢换取财富啊，然后呢有了钱了以后呢，身体呢也垮了，然后呢有了钱以后呢，身体垮了以后呢，就只能怎么样？只能就是用钱来买这个医疗了，但是钱呢只能买医疗。钱呢就再不能够把这个健康的再换回来了。很多时候呢我们说求福求福其实呢有些时候好像呢塞翁这个得马焉知非福啊，塞翁失马焉知非福，有些时候呢好像万事很难两全其美的，你有这个你就失去那个，有那个你要失去这个，有了健康，你有健康的时候，有时间有青春的时候你没有金钱，没有财富，有了财富以后，你没有青春了，没有健康了就很难说两全其美。那其实呢，我们今天所你要是看你的程序单的话呢，就有这个我们今天的本周的金句在你们程序单最后那里，箴言书里面的一句话箴言书第十章第二十二节里面呢，就有这样一句话，他这样说：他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唯有这样的福才是好的福，因为我们晓得有些福气，就是你得到这个，你要失去那个；你得到那个，要失去这个。很多时候呢，就算有钱，就算有钱吧，有很多人呢，有钱还是什么，还是有很多忧虑的，还是有很多烦恼的，有钱了，你怕偷怕抢，有钱了，你投资现在特别这个我们这个想的这个欧洲这个国债这个很多国家的国债。好像说最近又说不晓得有多少国家，有七八个国家都要被降了被降级了，连法国什么的都要降然后我们晓得整个的北美洲这个经济也不太好你要是没钱的话，为钱烦恼，为了这个柴米油盐为了衣食住行，为了生活没有钱在烦恼。有了钱了，你投资在那些市场你都不想了，放银行吧也没利息投资在股票上面呢，每天就这个又上又下又上又下现在呢还是下以下为主就发现呢，就是有些时候好像很多的忧虑国内呢有些就是我们晓得还有些贪官呢，上个月还看山西有个煤矿的，就不晓得是负责的煤矿的他就是被偷了他被家里面被盗了，到被盗以后呢报官报警察的时候呢报了，就说被偷了300万，结果那个小偷被抓起来了，小偷就供出来我偷了不止300万，我偷了5000万结果呢就把这个贪官给捅出来了贪官有钱不敢花，被偷不敢报其实呢圣经里面就讲了，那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富足呢其实并不是说银行里面有多少钱并不是说兜里面有多少钱，其实呢富足呢，真正的富足就是不需要为钱，不需要为生活来忧虑，那才是真正的富足。你兜里有多少钱也好，你银行里面有多少钱也好，但是你要用什么东西的时候，你要用钱的时候，你用什么东西你能用得上，不管你银行有钱没钱，不管你兜里有钱没钱，你可能银行里面很多钱，你兜里很多钱，当你要用一个东西的时候你用不上，这个不叫真正的富足。真正的富足呢就是说我们依靠神的时候，我们需要什么东西，神就为我们预备，为我们供应在诗篇诗篇有一节的圣经这样说诗篇34篇第9节到第十节我念给大家听听。那这里呢就讲了耶和华的圣名呢，你们当敬畏他，因为敬畏他的一无所缺。少壮狮子还缺食忍饿，但那寻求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就是说我们就算好像少壮狮子，我们说狮子很有能力了
抓石捕石打猎很有勇力，他还是有饿着肚子的时候，但是寻求耶和华的人，依靠耶和华的人，他什么是好处都不缺。耶稣在这个马太福音里面呢，就记载了有一次他在这个传道，在地上在传道的过程里面呢，有一个年轻人有一个年轻的妇人，他来找耶稣来问这个永生的事情，他就问找到耶稣了，他就来耶稣面前说，主啊，我怎么样才能够得到？我要行什么善事才能够得到永生呢？耶稣就对他说了，你要想要得到永生，想要进入永生的话，你就遵守神的诫命吧。好像那些不可杀人呐、不可奸淫呐、不可偷盗啊那些东西。那年轻人就说，哎，我从小我就遵守这些事情了。那耶稣看着他就觉得，就对他说了。在马可福音还说，耶稣看着他就爱他，就对他说，那你倘若真的愿意得到永生，真的愿意做一个完全人的话，你就把你一切所有的变卖，周济穷人，然后你再来跟随我。那个年轻人呢，当时听了这句话以后呢，就忧忧愁愁的就离开了，离开耶稣。耶稣呢随后呢就讲了一句话，他说有钱人呢要进神的国呢是很难的，是很不容易的，他比骆驼要穿过针眼呢还要难。当时门徒当中就说，那么倘若是这样的话，还有谁能够得救呢？那耶稣就讲了，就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彼得呢在旁边听着呢，就对耶稣说了，他说，主啊，我们撇下所有的来跟随你的，那么我们要得什么？那个年轻人呢，他很多东西舍不得放不下，他离开你了，但是我们却把所有东西给撇下来跟随你了，那我们要得什么？耶稣就对他说了，他说，你们这些跟随我的人，你们将来在就是耶稣再回来的时候，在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当他坐在宝座上的时候，你们也要坐在宝座上来审判十二个支派然后呢还有就讲到，凡为我的名字撇下这个房屋弟兄姐妹田产这一切的必要今生得百倍，来世得永生。真正的富足不是说你拥有很多东西。那什么叫今生得百倍其实我自己就想其实我那个时候在南美宣教的时候，我刚就是都这个说起来都已经是30年前的事情了那时候在刚刚开始在南美宣教在南美那里生活条件从人来看的话也其实也是挺艰苦的非就是说我们刚去的时候本来我们是透过一个美国的教会我们是美国教会，当我们去的时候呢，他们就答应我们说你们凭着信心去，我们在背后用爱心大力支持你们然后呢当时呢他说了这个话以后呢，他还说呢，我们就按照当地中学教员的这个工资来支持你们然后呢我们就当时当然还好，我去南美的时候不是因为这个牧师，不是因为那个教会对我们有这个应许，我们去以前呢我们在神面前祷告很清楚，神带领我们去了我们就凭着信心，我们的信心是在建立在神身上，不是建立在那个牧师，也不是建立在那个教会的应许上面，因着神的应许我们就去了。去了以后呢，结果我们是凭着信心去了他们说在用爱心大力在背后支持的呢，我们就没有看见了。怎么没有看见呢？头六个月，我们刚去的头六个月一分钱都没有为什么一分钱没有呢？他说你们先去吧你们去了那里再办那里的这个宣道就是那个宣教的签证因为那里有这个 missionary permit 他说你要是在境外办这个宣教签证的话是很难办的，你们要到了那里才办。好了，我们就到了，到了那里以后呢，他说你们还没有宣教签证以前呢，我们不好支持你因为你还不是正式的宣教士，我们不好支持你就没有支持了然后呢我们大概4个月后呢办了这个宣道签证了，他还是不来支持，一直等到半年以后呢是当地我们在那里就是开始这个传福音的施工，当地的弟兄姐妹了过了半年，有弟兄姐妹就问我们了，他说你们在这个你们来的时候美国那个教会每个月给你们多少支持我就跟他们说了，我说一分钱都没有他们就说了，哎，怎么你们不跟我们说，
你们来我们这里传福音、建立教会啊、没有、就生活费一分钱都没有，你们为什么不跟我们说？我就跟他们说，我说我来的时候就从来没有说你们要给我们任何的工资的，因为我是来做宣教，我来开始传福音，来建立教会，我都还没建立教会，教会还没建立起来，我就跟你们拿工资的话，我说这个你会这么看我？你看我是我来是来跟你要钱来的，我还是来传福音来的？我说我是来传福音的，所以我不会跟你们要任何工资的。他说不行不行，我们必须要给你一点，你们在这里侍奉一定要给你工资的啊。终于呢啊，从那个我们在这里侍奉半年以后啊，当地的那些弟兄姐妹呢啊，就每个月呢给我们当地钱，就500块钱啊。一直到我们离开那里，5年后离开那里的时候呢啊，我们的工资终于涨到是1500块钱，当地钱1500块钱。当地的中学教员的工资起薪点是多少呢？起薪点是2000块钱一个月。所以到我们离开了5年后离开了，我都没看见过中学教员的工资。但是耶稣是所讲的，他说凡为了我的缘故撇下这个房屋兄弟姐妹父母儿女田地的，不要再今生得百倍。我就发现了，当我们好像没有教会，没有人在背后支持我们的时候，神的供应就很奇妙的。很多时候我们很需要什么东西，神就好像听见一样的。有些时候师母呢，就特别我们在南美的时候呢这个话呢说了好几遍呢，他就跟我说了这是最后一顿饭了吃完就没米了就没米了好像呢神就在旁边听着。我们刚才在念这个马拉基书的时候第3章我们念到第12节就停下来其实呢再往下去一点点呢还有一句话，我特别就是就是对我来讲呢，当时我就这个特别能够感受到那句话就是第16节，第3章16节那里呢是说什么呢？他说那时敬畏耶和华的彼此谈论，耶和华呢是侧耳听，且有纪念册在他面前记录那敬畏耶和华思念他名的人。就是说那时候他是敬畏耶和华的人，敬畏神的人，他们自己在彼此谈论的时候，他耶和华就在旁边，神就在旁边侧耳听的，神就听着你们在说话，听着你们在聊天当师傅说没饭了没米了这最后一顿以后呢，神说我听见了，没关系的，很简单，这个问题很简单我们有些时候我们就试过，我们那里呢有一个年老的姐妹，她那个时候大概都70多岁了，72、73岁了，她的儿子呢是开一个杂货店的，所以呢每一次呢他们呢就是杂货店有米来了，进米来了她的这个老姐妹70多岁老姐妹呢，她就会拿一小纸袋，就这样一纸袋的米拿来有些时候师母说我没米了那个姐妹呢就会拿一小纸袋，那小纸袋呢其实我年轻的时候也挺能吃饭的那些小纸袋其实也不够我吃几天但是呢有时候呢是没有信主的，是甚至是没有信主的朋友我记得有一次有一个开餐馆的一个朋友他不晓得有一天莫名其妙的他就扛了一大麻包的米来，大概我想那我都不想有多少公斤了起码那吃了我们大概好几个月吧扛一大包的就米来了。因为我们在那个南美的时候呢，那个米是配就是怎么讲，它因为它本身不产米，然后呢政府呢补贴的，那个米都是政府补贴的，就是外面市场就是世界市场价呢可能是1块钱一斤吧，我们那里是卖5毛钱一斤米都是要进口的，但是呢每年进口很多米，但是呢我们在超市里面呢是很难买到米的因为那里呢也是贪污腐败的就是说呢倒买倒卖，他进了米刚进来立时又运走的，就在码头上转一转就运走。为什么呢？因为他每一斤米呢就从政府那里就拿5毛钱的他几十吨的就不晓得拿了多少钱了这个米呢就从来不能在我们当中就是流通，
只有什么地方呢？就政府呢会配发那个米呢？餐馆呐、杂货店呐、超市啊，政府定量的配米给他们。啊，所以呢，那个做餐馆的那个朋友啊，不是信主的那个朋友啊，他配了米了，他扛一包过来。啊，那个姐妹的她家里面有米了，她拿一小子带来。啊，当然这是只是说米的问题了。啊，但是我们就看见呢，圣经里面就讲到，当我们有需要的时候，啊，真正的付出是什么呢？是当我们有需要的时候，神就供应了。啊，很多时候我在这个在传道的时候吧，啊，我到很多不同地方去做这个传道的工作，啊，不管是在国内也好，或是在其他的国家其他的地方也好，我就发现一个很真实的一个事情，啊，就是我到了什么地方，在那里做这个传道的工作的话，很多时候那里的弟兄姐妹在接待我们的时候呢，啊，通常都是什么呀？通常都是把最好的东西给我们的，啊，可能他们的最好，我们现在可能看不上眼。我记得啊，我在那个，特别是在90年代早期吧，回国做培训的时候，啊，那时候呢，到农村里面做培训。啊，他们最好的是什么呢？啊，最好的时候吃饭的时候，啊，他们平常很少吃肉的，啊，那一次我到他们当中去做培训呢，啊，他们就杀了一个猪，不想是杀了个猪呢，还是买了猪，反正那一顿有猪肉了，啊，然后呢，吃饭的时候呢，结果呢，那里的弟兄姐妹呢，就把最肥的就嫁给我，就往我们碗里送，他这个好啊，你是他是对他们讲，因为平常很少吃肉，所以那肥猪肉对他们讲呢。是上好的，结果呢，加到我晚上我都不敢吃，我都哎呀，还好那时候还比较年轻啊。还有一次我到了一个地方，晚上了，就是哎呀，他说走了一天，来了累了也饿了啊，我们先吃了饭再聊吧，吃了饭啊，然后呢，就在我那一碗面里面呢，就打了6个鸡蛋，他就会把最好的给我。啊，他们其实是最好的，当然，但是我就发现呢，就是说我真的就好像耶稣所讲的，我当我在传福音的过程里面，我去到很多的地方，那里的地方都是弟兄姐妹都是把最好的东西留下来预备，可能我们在这里，在北美，我们是很非常富裕，看那些东西，可能不觉得它是很好的东西，但是他们却是最好的东西。啊，我就发现了，就是真的好像是得百倍。我到了一个地方，啊，有弟兄是说他，我把我的车给你借给你用，啊，你就用这个车好了，啊，我说这个我要用的时候用得上，用完了以后呢，还什么呀？保险呐，维修啊，我还用不着管，他就替我保养，他就替我维修了。所以圣经里面就讲，当我们侍奉神的时候，他说诗篇34篇第9、第10节里面讲，耶和华的圣名呢，你们当敬畏他，因为敬畏他的人一无所缺，啊，少壮的狮子呢还会有缺食忍饿的时候，但寻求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因为一切的好处，一切美善的事情都是从神而来。那我们今天所念的这个马拉基书，其实呢，就是告诉我们其中一个蒙福的、蒙恩神恩典的啊，一个其中一个方法。那其中一个方法，他这里怎么说呢？他说，一开始的时候神责备他们什么呢？他说，从你们列祖的日子以来，你们常常的偏离我的典章而不遵守，你常常偏离我的道路不遵守，你们要转向我。当你转向我的话，我就转向你们。那他们就说了，那神呢，什么才叫转向你呢？我们岂不是啊，也聚会的时候也来聚会吗？啊，岂不是我们，特别在这个旧约以赛亚书58章里面呢，啊，他们还讲到他那些人，他说我们还定期的进食，我们有聚会，我们在读圣经，我们在怎么样啊？但是神说，你们嘴唇在亲近我，心却远离我，你们的并不是真正的来归向我。
神就说你们要现在要转向我，我就转向你们。他们就问了，那么我们到底怎么才叫转向呢？你看我们也有聚会，我们也有读神的话语，这还不叫转向你吗？然后呢，第八节里面就讲了，神就说了，人岂可夺取神之物呢？你们仅夺取我的供物，你们却说我们在何事上夺取你的供物呢？那就是在你们当纳的十分之一和当谢的供物上。那在这里呢，神就对以色列人讲了，他说你们当纳的十分之一，就在一个很实际的上面。马太福音第五章里面，耶稣他讲过这样一句话，他说第六章吧，马太福音第六章21节里面讲了这样一句话，他说你们的财宝在哪里，你们的心也在哪里，对不对？你的财宝在哪，你的心就在哪。英文呢，就是他们也有一句话， Put your money where your mouth is， 不要口里说了就算了，你的钱放在哪，你真的你的财宝放在什么地方，你的心就在什么地方。神就说，当你在这个最简单的一个事上，在奉献的事上来试验一下，你的心在哪？你的心是不是在神的家里面？你的心是不是在神的事上？那最起码最起码的，他说这个十分之一，这还不叫奉献，要是再细心读的话，这十分之一还不叫奉献，十分之一叫当纳的十分之一。然后底下还讲到当献的供物，所以在当纳的十分之一以外的才是我们才叫奉献啊。十分之一没有纳上的话呢，这叫夺取神的物，你们通国都夺取我的供物，咒诅就临到你们身上啊。其实在旧约里面呢，很多的地方讲到这个十分之一要归给耶和华的啊，特别在这个摩西五经里面啊，摩西五经在利未记啊，利未记27章第30节里面，神对以色列人这样吩咐，他十分之一是属耶和华的，地上所有的，无论是地上的种子，是树上的果子，十分之一是耶和华的，是归给耶和华为圣的。他说这十分之一呢，是送到神的殿里面去的，在神的家里面供给神的家的啊。在这个民数记18章里面呢，又再一次提到这个事情，民数记第18章的第21节，他说凡以色列人当中出产的十分之一，我已经赐给利未的子孙为业。那利未的子孙，因为他们在圣殿里面服侍啊，他们当祭司也好，他们当这个其他的服侍的工作也好，他因为他们所办的是会幕的事情，是敬拜侍奉的事情，所以赐给他们为酬他们的劳。所以呢，当那些百姓，以色列百姓把十分之一啊献上，全然纳上就送入神的仓库的时候，送到神的殿里面的时候，他其中很大一部分是供应那些利未人他们在侍奉的上面他们自己的需要，侍奉上面的需要。那除了这十分之一当纳的以外呢，其实圣经里面还有的，还有另外一个的啊，在这个生命记十四章28、29节里面，旧约生命记，那除了平常每一就是每经常的十分之一以外呢，它每三年还有额外的有十分之一，就每三年，就第三年，就是说平常每年都有十分之一你纳入神的仓库了，然后到第三年的时候，你还要再把另外的十分之一，就每逢三年的末一年，你要将本年的土产的十分之一都取出来积存在你的城中。那这个不是纳入这个仓库的，不是纳入神的殿里面的，就是积存在你的城里面的，让你们在城里面的无份无业的利未人也好，在你们城里面寄居的也好，孤儿寡妇也好，都可以来吃得饱足。那这样呢，耶和华你的神必在你手里所办的一切事上赐福于你。那这里呢，就是说原来不单是说十分一是这个做神的工作你必须要献上的，
然后呢，每三年的再另外有十分之一，这个是来照顾你们当中那些有困难的、有贫穷的，做一些慈惠的事情的。啊，所以你要是这样除一除的话呢，每年大概神吩咐清清楚楚吩咐当纳的应该是多少呢？应该是13.3的啊。我们当中可能不少是对数学的，沃特路的数学也是挺有名的，是吧？啊，你们数学应该13.33，就每平均多少？每年应该是13.3的，30%是在神的家里面使用的，另外的3.3吧，是来帮助我们当中那些有需要的、有贫穷的、有困难的那些人。那有些人就说了，诶，其实这个只是旧约的教导啊，新约好像没讲过要十一奉献，是不是？新约讲过没讲过？好像没讲过，好像还唱反调呢。但是呢，我想呢，很多时候我们看新约的时候呢，可能没细心看，可能呢，因为这个马太福音23章23节那个翻译呢，让我们引起误会。我们来一起来打开圣经来看看马太福音第23章23节。马太福音的第23章23节，耶稣在那个时候呢，责备那些法利赛人，责备那些文士，他说，你们这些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什么呀？你们将薄荷、茴香、芹菜就献上十分之一，那律法上更重的事，就是公义、怜悯、信实，反倒不行，这更重的是你们当行的，那也是不可不行的。哎，你当就这样看中文的翻译的时候呢，就以为啊，好像神耶稣基督并不看重那十分之一的奉献，他看重的是什么？是那个公义、怜悯、信实，对不对？但是呢，其实呢，这个是中文翻译里面呢引起的误会。英文的翻译是什么样呢？我们当中不晓得有没有一些人有着中英对照的圣经啊？要是有中英对照圣经的话，你看看那个英文的翻译；要是没有的话呢，你回去你再查查那个英文的翻译，这一句话是怎么翻译的？英文的翻译啊，更能够把这个原文翻得清楚一点。我把英文念给大家听啊，这一句马太福音23章23节，他 Woe to you, teachers of the law and Pharisees 啊，这个也是说祸在你们这些文士和法利赛人 ，You hypocrites, 你们这些假冒为善的人 ，You give a tenth of your spices 啊，就是你把你的香料的十分之一 ，mint, dew, and cumin 啊，这个就是说连香料的十分之一，我们晓得他们其实呢。以前是这个农业社会啊，都是种庄稼的。那种庄稼呢，种香料呢，不会种太多的，对不对？都在田边，可能种一个薄荷，种一个茴香什么的。因为你香料你不可能种太多嘛，你就是做菜的时候下点香料嘛。他说你连薄荷啊、茴香啊、芹菜啊这些香料呢，你都薄荷一颗薄荷，你数数有多少片叶子？200片叶子，你摘20片下来来奉献，你连这个都做得这样细心。但是呢 ，But you have neglected the more important matters of the law， 就是说你律法上更重要的你就忽略了，就是 justice, mercy and faithfulness， 就是这个公义、怜悯跟信实。然后呢，跟着下来这个英文的翻译呢，就比中文就更清楚了。最后这句话，英文的翻译是怎么写的 ？NIV 的翻译说 ，You should have practiced the latter without neglecting the former。英文的翻译呢是说，你应该做后面所说的那些东西。后面所说的是什么？公义、怜悯、信实。Without neglecting the former， 同时候也不要忽略了前面所说的那个是什么？十一的奉献。所以呢，当你从英文读了英文以后，你再回去看中文的话呢，这个中文就容易懂了。中文怎么说呢？最后那句话怎么说啊？那这更重要的是你们当行的，那这是什么？就是那些公义、怜悯、信实了。接下来那个是那也是不可不行的，那是什么呢？就是十一奉献了啊！因为呢，我们要是不了解这个原文，这个英文呢，把原文翻得比较清楚一点，所以我特别就把英文读出来，那也是不可不行的。
那就是那十一的奉献。耶稣基督其实是讲得很清楚的，关于这个十一奉献，说十一奉献也是不可缺少的，但是呢更重要的乃是将这个公义怜悯信实你要做出来。那其实当我们来看的时候，圣经里面讲到要十一奉献，为什么要十一奉献呢？难道神缺少什么东西吗？啊，其实圣经里面很多地方也告诉我们，神并不需，从神的角度来讲，神并不需要的，神并不缺乏的。啊，我们可以看看啊，在这个诗篇五十篇，啊，新约旧约里面都有这样的话。诗篇五十篇里面呢，就讲了，我从这个第七节开始念吧。说我的民呢，你们当听我的话，以色列啊，我要劝诫你，我是神，是你的神，我并不因你的祭物来责备你，你的燔祭常在我面前。那我不从你家中取公牛，也不从你圈内取山羊。那我其实不需要你们献上那些公牛啊、山羊那些东西，那因为树林中的百兽是我的，千山上的牲畜也都是我的，山上的飞鸟我都知道，野地里的走兽都属于我。他说这一切东西其实都是我的。我若饥饿了，我用不着告诉你们，因为世界和其中所充满的都是我的。我难道我岂吃公牛的肉呢？我岂喝山羊的血呢？你们要以什么？你们要以感谢为祭献给神，又要向至高者还你们的愿，啊，并要在患难之日求告我，我就必搭救你，你也要荣耀我。那在这里呢，神说，其实呢，这一切都是我的，你们手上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供应给你们，啊，我并不需要那些东西，你们要做的是有一个感恩的心，你们有困难的时候有一个依靠的心，这是神愿意我们有的。但是为什么他还需要我们奉献呢？啊，其实我们刚才也讲过了，神其实就是来试验我们的心，我们的心在哪？你的心是真的在耶和华那里，在神那里呢，还是说你的心还是在地上的东西上？你的财宝在哪，你的心就在哪。啊，其实新约里面也有类似的一段话啊，在这个啊使徒行传十七章里面，使徒行传十七章，保罗在这个雅典，就是传道的时候呢，啊，他从二十四节我就念给大家听听啊，十七章的二十四节，他创造宇宙和其中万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就不住在人手所造的殿，也不需要人手来服侍他，好像自己缺少什么东西。反而呢是怎么样，他倒把生命气息万物都赐给 万人。反而神是把这一切东西给我们的，神给我们有生命，有气息，有阳光，有雨水，啊，当我们生活里面所需要的东西没有一样不是神给我们的。他从一本造出万族的人住在全地，并且预先定准他们的年限所住的疆界，要叫他们什么来寻求神，或者可以揣摩而的，其实他离我们个人不远。那所以在圣经里面呢，就讲，就告诉我们呢，神其实并不需要我们在物质上的给他有什么的奉献，但是呢，他反而呢是把所有东西，我们所需要的东西，供应给我们。但是当供应给我们的时候呢，神愿意看我们的心是放在哪，我们的心是在他的身上呢，还是在那些东西的身上。啊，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这个就是有些时候做，我发现有些做父母的，啊，或是有些呢，我自己现在我小孩都大了，但是我有个外孙女，啊，两岁多点，啊，有些时候呢，我们会，他吃的东西全是什么，都是我给他的，有时候呢，我给了他一个饼啊，给了他一个什么东西的，给了他以后会跟他说什么。让我吃一口，给一粒给我。为什么要这样做？你缺那个东西吗？你不缺那个东西，那个东西都是你给他的，但是你为什么还要他这个
给你吃一口，给你啊，他吃一，他特别喜欢吃那些 Cheerios， 他说给一粒给我，我跟他要一粒啊，他有时候一把就把一把就放到我手上了，啊，有些时候呢，啊，他给你吃的不想着要不要吃，他这嘴里面吃了一口的，又吃又什么的，递了往就往你嘴巴里递，为什么呢？就是，哎，他给你的时候，你心里会怎么样？是非常高兴的，对吧？你缺那个东西吗？你不缺那个东西。但是当他给你的时候，你就晓得了，他心里面有你，对不对？他心里面有你，你就更愿意给更多的东西给他，是不是？会不会这样？会这样的。神为什么说你要把当纳的十分之一献上？他最简单的一个事情，就从这个物质的事上来考验一下，到底你对神的心态是怎么心态？你连这个都舍不得的话，说什么说我要侍奉神，我要全然献上？刚才我们说，我唱一首歌，我要把自己献在祭坛，这都是空话。我说最具体的，你就先把十分之一的全纳入仓库吧。旧约是这样教导，耶稣其实也是这样教导的。圣经里面，新约里面，我们来看一下啊，在新约里面的啊，除了耶稣，我们刚才讲的这个马太福音23章23节以外，其实耶稣他在这个使徒行传里面有一句话啊，不在福音书里面的。保罗他在使徒行传20章35节里面的时候，他就对以弗所的弟兄姐妹，以弗所教会的弟兄姐妹怎么说呢？使徒行传20章，当时呢，保罗对这个以弗所的弟兄姐妹这样说，从33节开始吧，第20章的33节开始，他说我其实呢，我未曾贪图你们当中一个人金银衣服，我这两个手呢，常供给我和同人的需要，这是你们自己知道的。我凡事都给你们做榜样，叫你们知道应当这样劳苦，扶助软弱的人，又当纪念主耶稣的话说，说什么呢？施比受更为有福，施比受更为有福。当你们这是能够拿出来的时候，其实是比要接受的人更有福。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我以前在 Halifax 牧养教会的时候，我那个是学生的一个教会啊，有一次呢，他们大学里面呢，就是不晓得是因为有个什么事情啊，特别是这个红十字会吧，特别就是需要血库里面很缺啊，需要就是鼓动就是捐血啊，他们在不同的就是大学里面在推动，甚至问教会里面要不要推动这样的事情。我记得当时呢，有个弟兄就说，哎呀，他捐的比我倒好，我还要捐给他。我说你这个话你想清楚才说啊，真的你需要人捐血给你的时候啊，是你什么时候啊？你出了意外了，你有病了，你要干什么，那个时候你才需要人捐血给你啊。你能捐血是比需要人捐血给你有福的多了，对不对？施比受是远远是有福的，真正你能够拿出来的是更有福气。而且呢，我们在马拉基书里面呢，神就这样说了，当你把这当纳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仓库的话，他说你就试，以这个来试一试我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请服于你们，甚至无处可容。神要把天上的窗户打开，请服于你。那打开天上的窗户这句话呢，在旧约圣经里面另外还出现过2次啊，一次是在什么地方呢？一次是在创世纪的时候，神打开天上窗户，天上的水就下雨，下了40昼夜，然后呢就把什么呀，全地就淹没了啊，那是挪亚的时代，洪水灭世界的时代，那一次神打开了天上的窗户啊，结果呢地上就全满了水，连最高的山都在水底下15昼啊，这个在创世纪里面告诉我。另外一处讲到这个闯开天上窗户呢，是在列王记下啊，那一次呢是一个不信的人这样说的啊，当时候以色列人被这个叙利亚的军队，这亚兰军
来包围、围困、围城，甚至呢城里面缺粮，甚至呢到一个地步呢，他们说他们已经到一个地步，人饿到一个地步，连交换儿女来吃，已经到吃人的这个地步了。然后当时先知以利沙就说了啊，明天这个时候啊，撒玛利亚城啊，大麦、小麦一钱一舍克勒的银子就能够买一公升的这个小麦，啊，买两公升的大麦，啊，到明天这个不单是就是说这个饥荒要没有了，而且粮食便宜的不得了。当时在这个王旁身旁的有个将军就说了，就算耶和华敞开天上的窗户，也不可能有这个事情。结果呢，先知就给他说了，那么你既然不信神的话，你就能看见这个事，但是你一口也吃不上。啊，大家要是记得那个故事的话，那个故事呢就讲了当夜，在那个撒玛利亚城里面，有四个长大麻风的人，他饿得实在受不了了，他们说我们倒不如去投降吧，啊，去投降给亚兰人，投降的话，可能在城里面是死路是一条的了。到投降的话可能还有活路。结果呢，他们到了敌军的军营里面的时候，发现敌军全跑了。圣经就有一个就是交代这个背后的故事，就是当夜那些亚兰兵就听见很多军马的声音，啊，听见很多声音啊，就以为以色列救兵来了，他们连夜就逃了，连所有东西都没收拾，营里面还有很多很多东西。结果呢，那四个长大麻风的人就进去啊，吃啊，吃得饱了，又把那个金子银子收藏了。收藏了以后，到天快亮的时候，他们就说了：“我们现在又吃得又饱，又这样富足，我们城里面的人还能挨饿，啊，甚至还有人可能就要饿死了。我们要是不回去，告诉他们有这个好消息的话，祸就在我们身上了，啊，所以当跟着他们赶快就回去，啊，跟这个撒玛利亚王、以色列王就告诉说。”这个围城的困已经解了，啊，那个王就说好了啊，然后很多粮食，那些以色列人就跑出去就抢粮食，王就派这个将军去镇压，啊，结果这个将军去镇压的时候呢，他就什么，他就被群众给踩死了，践踏而死，啊，结果他就看见这个事情，他连一口都吃不上，啊，圣经里面呢，就除了马拉基书这里讲过这个。神要闯开天上窗户，就那两次，两次都是说完完全全非常丰丰富富的，人根本是没办法想象的。在这个以弗所书第三章二十节里面就讲到神的恩典是什么，以弗所书第三章二十节里面讲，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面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神所做的是远远超过最简单一个事情，神就说了，他我要为你吃着蝗虫，不容毁坏，不容它毁坏你们的土产，因为田间的葡萄树在未熟之前也不掉果子。万军之耶和华说，万国不称必称你们为有福的，因为你们的地必成为喜乐之地。所以说最简单一个事情，就是说不让蝗虫，不让毁坏淋到你的土产。你一棵树刚前几天我看新闻，就是说这个有些这个葡萄树这个桃子树开始有那个花蕾了。现在今天这个冬天呢特别暖，它开始有点花蕾。他说了，那个当时访问的时候，他说啊，很多很多花蕾。他说，倘若这些花蕾能够有十分之一能够保存下来的话，今年就是一个大丰收。
就是说这个树上长了花，但是倘若有十分之一能够保存下来的话，就已经是个大丰收。我记得我们以前啊，在种过有一次我们买一盆这个橙啊，春天的时候开花开得满，就是全枝上全都是花。结果呢，我们就想，哎，今年可能有很多很多的橘子可以摘了。结果呢，开了我想最起码200多朵花吧。结果后来花掉的时候呢，打出果子来的时候呢，有多少果子？大概有50-60个果子。这50-60个果子呢，就慢慢的，就发现在那一个一个就掉下来。掉到什么时候呢？到最后我们收成的时候呢，就剩下几个呢？就剩下2个。几百朵花，就200多朵花，就收成两个橘子。啊，但是神赐福的时候呢，就很不一样。我们在南美的时候，啊，记得我们有一次啊，我们在南美那时候，在南美的时候，啊，因为呢，我们刚讲过没有工资嘛，啊，我们自己种，我们的天气又很好，我们种东西，我们种了5粒种子下去，种这个啊，这个就是节瓜，把节瓜种子种下去，5粒种子种下去以后呢，总共呢大概2个多月后吧，就出了有40几个瓜。每一个瓜大概有7-8斤重，很大的瓜，7-8斤重，40几个。就是说，要是七的话，就4斤就200多斤了，300斤，接近300斤。我们当时我们就夫妇俩，怎么吃几百斤的瓜？啊，我们还凡是来聚会的弟兄姐妹，聚会完了送他一个瓜，带走，你带走，你不带走的话。我们吃不，我们都烂掉了，吃不了了。我们在那里传福音的时候，那里的人呢，做生意很忙，啊，那里也能挣钱，但父母呢忙那个地步呢，他的小孩都没有好好照顾，结果他们小孩呢整天生病，就是每个礼拜呢去看呢，他们小孩都说，哎，又要去看医生了，又要吃药了，怎么样？那里呢，每一次看医生呢，大概要100多块钱看医生，然后呢，吃药嘛又来100多块钱，就是他两个小孩，每个礼拜都要去看医生，每个礼拜呢，你但是花在看病、吃药的钱上呢，大概有四五百块钱嘛，一个月下来，啊，就大概2000块钱。我说你不错，你挣钱很多。我的工资很少，但是我的两个小孩呢，在南美的5年里面呢，基本上除了这个体检以外，没有到医生那里去看过病，没有吃过药的。我当时每个月，我说我跟你的收入不能比，但是我每个月我省下了2000多块钱，这是你花掉的，是我用不着花的。不单是这个，我说第二呢。你小孩生病的时候，你晚上还没法睡得好，对不对？心里面有担心。我呢睡得香甜，我晚上又不能起床。我说依靠神的时候，就算最简单的一个，就说他不让你有这些没有必要的损失，你就已经很丰富了，你就已经很丰盛了。我们刚刚来，最简单另外一个事情，最近发生的，我们刚来多伦多的时候，我就发现多伦多的保险呢很贵啊，比我在 Halifax 的时候贵了好几倍。我在 Halifax 的话，一年大概1000多块钱是2部车全保，到了这里呢发现不行，贵了好几倍啊。最近呢我们换了那个保险公司啊，结果呢就把我们的保险费呢减了一半，我每个月少付一半钱保险费，省下不少钱。神的恩典其实丰富的啊，圣经里面在雅各书就这样说，雅各书1章16节讲，那我亲爱的弟兄们，不要看错了，各样美善的恩赐和各样权柄的赏赐都是从上头来的，从神而来的，是从众光之父那里降下来的，在他并没有改变也没有转动的影儿，这一切都是从神而来。
一切的丰富，一切的丰盛，要从，所以我们要亲近神。啊，当我们亲近神的时候，神就亲近我们。在雅各书第四章里面又讲了，他说你们当中有些人缺乏啊，在就想要得到什么东西，为什么呢？因为你们不求，但是你们求也求不到，因为你们心不是向着神。啊，到第八节的时候，雅各书第四章第八节的时候呢，雅各就特别就提醒了弟兄姐妹，他说你们要亲近神，神就必亲近你们。那有罪的人呢，要洁净你们手；心怀二意的人呢，要清洁你们的心。那其实，那这只是物质上的福气。当然，更大的福气，我们晓得，我们信耶稣的，我们讲福音，福音就是耶稣基督，对不对？当我们中国人讲福的时候啊，福是怎么写的？神字旁，旁边是一口田啊。中国人很实际的，从神那里有一口田，这叫福气。我们现在就算在我们这个时代吧，我们还讲的唯有房产叫什么？叫 real estate， 其他的都不是 real estate， 其他的都是那个你的 asset 都不叫 real estate 的，只有地是 real estate。 啊，英国人就是英文都是这样说的啊， real 这是 real 的 estate， 真正的财产。但是就算真的地上的有块地吧，我们从中国来的小子顶多是使用权70年啊，在这里的话说永久吧，你不交税看看呢，他也还是要收回去的。唯有在神里面，我们在神里面基业才是真正的永久的。在神里面怎么能够 得到基业呢？我用最后一句话来结束，用以弗所书的以弗所书第一章13真正的更大的福气，更重要的福气是什么呢？他就是当我们相信耶稣基督的时候，他说你们既然听见真理的道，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也信了基督，既然信了他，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这圣灵就是我们得基业的凭据。就是说我们将来在神那里，神为我们预备一个真正的永恒的产业，那是在基督里面才能够得到。啊，我们在这个世上物质的我们得到了，我们感谢神。那感谢神之余，我们要晓得是从神而来的，我们不要把它搂着，不就好像我把这个饼给他了，我要吃一口，他就怎么就不给我，哎呀，我心里面就伤心了，我说我给你了你都不给我，他要给我了，我会把更多的给他。但是我求的不是那一块饼，那个饼只是小事，要求的就是与神的关系亲近，靠着耶稣基督才有真正的产业。我虽然愿意弟兄姐妹啊，就从最简单的一个事情上开始，这物质上的十一个奉献，这是最简单的旧约新约的这个教导。我们起来做一个祷告。非常感谢赞美你，因为你实在是个有恩典有怜悯的神啊！我们本来不认识你，但是你却爱我们，你把你的儿子耶稣基督赐给我们，让我们能够靠着他啊，我们罪得赦免，我们靠着他我们得着生命，我们成为神你的儿女。我就让我们这是在这个地上生活的时候，我们学习怎么样能够真正的能够我们把我们的心来归向你，把我们的心来转向你，让我们这是看见耶稣所教导的，我们的财宝在哪，我们的心也在哪，就让我们在很实际的一些物质的事上，我们来学习怎么样的把我们的心思意念能够调整来对着你，我们来归向你，来亲近你，来寻求你。我们就恭敬的把我们众弟兄姐妹交上，这样祷告，这样感谢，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字，阿门。